打过，岁月到底偷偷偷走了什么，我还剩下什么。大雨一直哗啦啦的下，倒映在水里面最美的脸颊，是我深爱的你呀。等待就像映红海天一线的晚霞，无尽的美好我只有那么一刹那，向往的一刹那。你咬我干嘛？你亲我干嘛？看你刚才不是挺享受的吗？我那是没反应过来，我是出于惊恐，你是出于什么？我是条件反射。月月，我喜欢你。你可以不用回答，我已经决定好了，从今天开始我就要搬到这里来住，我要跟你慢慢的培养感情，直到你喜欢上我，你愿意跟我坦诚相见为止。你这是在公然挑衅自己的顶头上司吗？没错。你这表情是想干什么呀？我想履行公约。我们好好说话行吗？在家里可以拥抱亲吻。他现在是我的未婚夫。真的是你的吗？现在都什么情况了？敌人的号角已经吹响了。月月，上身，你微信啊。越深刻就越不舍，忍了这结果，这没喝几瓶就醉了。是我危险，妈妈没有告诉你，男孩子在外面要保护好自己吗？当然是你危险了。你一个女孩子，这深夜孤男寡女的，万一我做出什么对不起你的……哎呀，你什么都不做才对不起我。小柔，我们不能这……不能怎么样？不能这样。怎么了？你再这样，我就……你就怎么样？哎，你别这样！既然事情都已经发生了，总是要面对的嘛。对不起，是我对不起你，我没控制好自己。我爸从小就教育我要尊重女性，姐，事已至此。你要干嘛？那我就用这个先代替，我这辈子认定你了。月啊，你刚才输了。啊，输了。我怎么会说呢？明明就是你，你耍赖出老千。你划拳出老千给我看啊！我不管，我要去拿酒再喝一个。我不许。你不许什么？我不许你再吐了。干嘛？别动，好好睡觉。
招架不住。我要控制我自己，我要控制我自己，我要控制我自己。我要控制我自己。你猜桂姨要是听到你的尖叫她会怎么想？而且你看，可是你在对我动手动脚啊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我知道，条件反射嘛。回去洗漱。你干嘛总躲着我？我没有啊。那你刚才在外面干嘛？看星星。你该不会是害羞了吧？我是那么没有见过世面的人吗？你见过世面？哎呀，口渴啊，下去喝杯水。你还跑不跑了？如果我不是你看到的这个样子，你还会这么对我吗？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我？没有，我就是突然一下心里特别没有安全感。那我就给你安全感，月月，不管你是什么样子的，我都会喜欢你。你在我心里面是独一无二，没有人可以代替你。真的吗？当然了。这个答案你还满意吗？那你还不表示一下？难道这是爱情吗？